十二年没有拿到红包了，然后我这次拿到上人红包，我舍不得打开，因为我刚刚有说我没有打开，原因就是因为我不想破坏那个完整性。那我觉得收到上人的红包，我感到有家人的温暖，然后呢，有一种大家长给我的鼓励。慈济美国教育基金会新春庆团圆，防疫准则三梯次入场。餐点准备，大锅炒出给大伙的健康。看到没有，这是素的糖醋素鱼，希望同仁能够喜欢。第二道菜是素什锦，是全素的什锦，有豆皮、花生米、芹菜，一共十样的菜了，胡萝卜这样子。这个吃起来又健康又环保，味道又好。春节围炉改为一人一份餐，隔出安全距离，享用蔬食好滋味。Food, incredible, so incredible. But most importantly, the kinds of things you learn about Tsuchi are not only the things, but it's the things that people say and do reflect a culture of hope, a culture of love, a culture of caring.有限度的相聚，无限度的祝福延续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苏丰雅、杜斌，美国报道。